祝福他们白头偕老，永浴爱河。在大家的见证下，他俩一定幸福美满。我们掌声恭喜！现在请爸爸跟新娘官交换人生中最重要的位置，子轩从此承接爸爸的重责大任，延续对慈恩的爱，永远守护着、深爱着慈恩。现在请小两口紧紧牵着彼此的手，以深深的一鞠躬来感谢父母多年来的养育之恩。在完成这历史的一刻之后，您爸爸还是牵着老情人您妈妈的手